在塞维利亚靠近吉拉达塔的地方，有一个古老的清真寺院，对称而稀疏地种植着一些橘树，异常优美。但我无法对你解释它为什么优美，这是作家记得在第2里对塞维利亚见闻的一小段描述，同时也打开了我的记忆香囊中有关这座城的种种细节。橙花、花砖、流水花园，塞维利亚的一切似乎都与花有关。在西班牙的南方，在安达卢西亚的腹地，有一座不需要太多言语的城市。只要你一抬头，那金色的阳光、橙花的香气、街角突如其来的 flamenco 就能叫人心跳失控。这就是塞维利亚，总是带着一点炽烈的偏执。走进这座城不需要用脚，而是用鼻子。春末夏初，正是满城的苦橙树开花的季节，空气中沁满了橙花的甜蜜，那是一种属于南方的香气，也是这座城最温柔的暴力。苦橙虽味道不讨喜，但若是遇上这样一场橙花香，你定会原谅那果实的苦涩。一朵朵小巧的橙花，纯白的花瓣围绕着鹅黄色的花心，像成千上万个天真纯洁的少女，静悄悄地坐在树梢上，神态虔诚地望着天国的方向。橙花的香气在狭窄拥挤的小巷中若隐若现，淡雅的像一缕微风，仿佛喝一口气就会散去。即便浓成了云雾，也仍是柔和无垢的清香。这样的味道，闻过一次就再也忘不掉了。趁着这股沉醉劲儿，我饶有兴致地在街边的杂货店里挑选了一包橙味的糖果，把塞维利亚的味道也含在了嘴里。人们常说，去巴塞罗那看的是高迪、毕加索那些疯狂的西班牙人，去马德里看的是格雅、韦拉斯开兹那些一本正经的西班牙人，而只有在塞维利亚，你看到的才是真正的西班牙人。不知是否和气候有关，南部温暖有时炙热的天气造就了这里的人也热情至极，还有奔放和充满生命力的故事。比如这里的建筑师们就曾发出这样的豪言壮语：我们来建一个大到让后世人感到疯狂的教堂吧。于是世界第3大教堂塞维利亚大教堂就这样诞生了。这座教堂建在12世纪摩尔人清真寺的废墟之上，高耸的穹顶，繁复的尖顶，层层叠叠的玫瑰窗，每一块石砖都诉说着信仰与荣耀，足以让到访者屏息。教堂内部，阳光透过彩色玻璃洒在由4位国王的雕像抬举的哥伦布灵柩上，仿佛这位航海家仍在探索着未知的彼岸。也许当年谁都没想到，哥伦布从西班牙起航，撞见新世界的那一刻，一场横跨半个地球的航海梦会从这个斗牛士的国度拉开序幕。攀登上吉拉达塔，整座城市便像一张羊皮卷轴在眼前铺开。红瓦白墙与橙树花香，这座城市的历史与艺术仿佛在脚下缓缓地流淌。所以塞维利亚大教堂在我心里远非一座冰冷的宗教建筑，它是石头写就的西班牙历史，伊斯兰的智慧，基督教的征服，王权的张扬，航海时代的雄心，艺术的巅峰在此碰撞交融。当你穿过教堂那扇厚重的门，便像踏入了一条850年的时光隧道，每一步都踩在历史的回响之上，每一瞥
都触及文明的荣光与伤痕。站在教堂的塔顶向西望去，塞维利亚的另一颗明珠阿尔卡萨王宫便会尽收眼底。这座延续了800多年的宫殿，展现了穆德哈尔风格建筑极其宏大深邃又严谨克制的美学与哲学。每一处天井都有喷泉或水池，每一个庭院都在花下摆有彩砖长椅。少女中庭纤细异常，角角落落天然布景，仿佛只待演员登场。也许正是伊斯兰教和基督教混血出的这种穆德哈尔风格，让王宫自带了一份戏剧感，顺理成章地成为了《权力的游戏》中多恩流水花园的取景地。流水花园就像是一个梦境，现在的我闭上眼睛，仍能清晰地想起花园里吹拂在身上的混杂着绿叶与果香的温热空气。当我避开了人群，游走在那高高的长廊或是满溢植物的花园时，走着走着就会恍惚，我是谁，在哪里？有时仿佛进入了阿拉伯贵族的后花园，听到了小姐们的窃窃私语；有时又好像在电视剧里穿越，落在了中东的伊斯兰庭院。而那突然扑面而来的橙子花香，瞬间又把我带回到了现实的西班牙小镇。我吃惊于这样华丽严谨的皇宫与花园中，仍流淌着南欧的慵懒韵律。它所蕴含的那种浪漫与风情，展现出了一种包含人性的生活感，让我久久不愿离去。塞维利亚是花砖爱好者的天堂，美好的花砖无处不在，在街道上，在民居中，在商店里，而集大成者当属西班牙广场。在西班牙，几乎所有的城市都会有一个广场叫西班牙广场，但塞维利亚的西班牙广场是最壮观迷人的。半圆形的广场既像一座露天剧场，又似一张向世界张开的怀抱。午后阳光如同丰满多汁的橙肉，安静地斜切过摩尔复兴风格的弧形廊柱，也将赭红色的建筑群染成了蜜糖色。整个广场像一幅质地浓郁的老欧洲油画，热烈的让人睁不开眼，又温柔的令人心醉。划一叶小舟缓缓地穿过拱桥，听着混杂着马车铃响的喷水池声，望着远处幸福的旅人们擦肩而过，眼睛里的景象仿佛叠加了高明度饱和色的滤镜，历史的厚重和现实的明艳重叠在一起，那是一见倾心的西班牙式浪漫。伴随着夜幕缓缓降临，老城的每一个拐角都藏着一段舞动的记忆，塞维利亚的心跳也真正的开始加速起来。作为当今世界最富感染力的流行舞种， Flamenco 是吉普赛文化和安达卢西亚民间文化的结合。吉他手的手指在琴弦上刮擦出火星，舞者的高跟鞋如骤雨击打地面。他用力跳着，用力笑着，眼睛里面仿佛有火在燃烧，飞扬的裙裾则是他最浓烈的情感宣泄。这是痛苦与欢愉的共生，是吉普赛人用几个世纪的血泪练就的艺术。所以塞维利亚人常说， Flamenco 不是表演，是流淌在血管里的呐喊。
在那个橘色的傍晚，隔着层层叠叠的人群，我的心被包裹在橙花香里，也跟随着舞者踩出的节奏旋转跳跃不停歇。在塞维利亚惬意地度过了几个整天，就像身处一部欧洲艺术和自由生活碰撞的长卷电影中。脚下是厚重的历史，耳边是世界各地的语言混杂交织，那种自由感很奇妙。那时的心情也极为贴合书中所说的那句：我活在妙不可言的等待中，等待着随便哪种未来。这正是塞维利亚的魅力，它容易击中你的心，但你却很难用一句话去概括描述它。它不张扬却热烈，不浮华却令人心醉。它像一位天生懂得如何享受生活的老者，随时倾诉心声，解答疑惑，又不会刻意接近讨好。它像一个沐浴在阳光中的梦，像一朵永恒的花，在弗拉门科舞者的足跟下，在橙子花的香气里，在古老庭院斑驳的墙缝中绽放。而这一切无需设计，无需滤镜，因为塞维利亚从来就是一部浑然天成的诗。在这里，信仰是看得见的宏伟，历史是摸得着的温度。它不仅是安达卢西亚的心脏，更是理解西班牙跌宕灵魂的一把沉重的金钥匙。当第一缕晨光再次照亮大教堂的金顶，你会明白，不来塞维利亚，何以懂西班牙？